美国还有一个我觉得非常让我亮眼的 Lucas 无人机，它有2个东西让我觉得非常亮眼。第一个就是你没有想到美国在这次攻击里面无人机扮演这么重要的一个角色。第二个是我以为美国的工业制造能力已经完蛋了，他根本没有能力制造一个便宜又好用的无人机。可是没有想到，在我们都不知道的状况下，美国居然偷偷摸摸的生产了数千架、数千架的这个 Lucas， 而且 Lucas 还这么好用，而且它居然是逆向工程去学伊朗的。这个 Lucas 到底代表什么？而且代表，我真的很难想象，美国现在的工业它还是有能力大量制造。这个 Lucas 其实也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开始去生产制造的。那就像宝杰哥讲，他是去逆向了伊朗的无人机。虽然网络上有些人讲说这都是抄以色列，但我后来再去找这个资料，就是说这其实是平行的事情。因为如果真的要讲要抄，可能是要抄90年代的德国的某一个三角形的无人机。但 anyway， 反正我们现在看到新闻来源是这个的确是逆向伊朗的这个无人机去执行的。那过去呢，这些无人机它其实最早的时候它是定点，就是我现在知道坐标了，我知道这个机场在哪里，我就去用这个无人机去打它。那随着这个科技的进步，可能在俄罗斯的仿制的机种上面就会有一些传感器，它就可以去打移动的目标，但是这个速度上可能都还是有局限。但这一次 Lucas 上面其实是配备了星链，也就是这个马斯克的这个星链的系统。那之前我们就已经看到说，俄罗斯其实已经有在无人机上面就装了星链，然后后来被抓包了嘛，然后就被 ban 掉了。那这一次是美国自己就用了星链的这个服务。那当然这个不叫星链，他们叫 Star Shield 星盾，那是否美国军事使用的。那所以在上面它就是一个天作之合，因为它等于是说不用怕被 GPS 之类的干扰，它是透过卫星去定位，然后不断的有网络连线。对。那另外一个我们就可以想象到说，哇，我今天可以透过网络连线，那我可以控制1台，我就可以控制100台，它就会变成是一个蜂群的攻击。那这是一个想当然，接下来方向就是无人机大量管饱，对，这样饱和的攻击。那这真的是一个很惊人的发展，就是这土炮型的越来越升级，就加上美国的最新的卫星科技，就会达到更新的一个高度。因为我看到这个东西，我非常惊讶是什么？因为美军的无人机第一次被拦下来，就是被伊朗拦下来的。对，他的坎大哈怪兽 RQ-170，拉下来的，你会发现伊朗不是笨蛋哦，他们其实在这个科技上是非常强的哦。就你发现说，所以以前美国只要无人机进到了伊朗，他要非常小心，因为它是会被拦下来，有机会的。而且恐怖是什么？它拦下来，我们看到那个坎塔怪兽是完整的，也就是我是接收你这个无人机，我让你平安降落，所以我可以透过去学习美国的无人机，所以伊朗的无人机变得很厉害，其实跟美国也有这样的关系，因为我也做了一些逆向工程。可是这一次的卢卡斯很可怕是，你这么便宜，只有3万5，大概就100万的台币，然后你可以大量制造，然后呢，我对你一点办法都没有，你是蜂群战术进来了以后。我就眼睁睁看你进来了，我就眼睁睁看你定位了，我就眼睁睁看你拍照了，眼睁睁看你攻击了，完全没有。那为什么？就上面的星链，原来你是根本是跟空中指挥，我要拦，我要阻拦，我要阻挡，我要干扰，我都没有办法。那如果说未来两岸其实是这样子啊，谁掌握星链，谁就掌握这个天下。而且本来大家以为说伊朗有所谓的北斗卫星，所以这次伊朗就火大啦。你给我的北斗卫星频宽很窄啊，而且时有时无啊，而且它会被整个干扰啊，它会被干扰啊，所以就是说，原来在这个战争里面，我们大家没有注意到说，哦，原来空中的战争、卫星的战争是在这边开打，而且谁掌握了卫星的整个控制权？就讲卢卡斯其实最低阶的，它也不是很贵，可是真正的打仗。是星链在打，是卫星在打，是太空军在打啊！对，所以之前在那时候在伊朗抗议的时候，在暴动的时候，其实美国据说啦有偷偷的送了一堆星链进去，然后伊朗有用境内的一些方式去干扰了星链，所以接下来战争能不能被更进阶的应用，那一定就是我们要有低轨卫星，我们要有通讯的能力，那这是避免不了的。对，就是低轨卫星这个能力是一定要有的。好，那现在我们也担心一个东西，就是说，现在伊隆马斯克跟台湾不好，我们台湾有办法用到星链吗？我觉得这是一个，迷思，你知道吗？就是我觉得当时马斯克在2021年的时候，他可能2020年的时候他接受了2个专访，
那一个专访是欧印，他在里面讲说，台湾就好像台湾之于中国，就好像夏威夷之于美国。他是为了解释这件事情，但他并没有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这是第一个。那这个其实如果大家去搜寻的话，会发觉这是一个谣言，这是一个误解。那第二个是呢，他在 Financial Times 的访谈里面讲说，他认为台湾应该跟中国坐下来，就是讨论一个方式和平解决，比如说成为一个特别行政区。我们在讲台湾人都会觉得说，你讲这个在说什么？对，在说什么？但实际上，我认为他那个时候就是一个老美。他对于这整个情势并没有当时间并没有觉得那么敏感。你可以发觉他之后再也没有讲过类似的话。那第二个是同样的，那为什么 Financial Times 不去问 Apple Tim Cook 说，那你赞不赞成一国两制？那 Tim Cook 会说什么？我觉得这大家对于马斯克的这个偏见过于严重，以至于说大家会觉得他们不给我们。但据我理解啦，其实那时候2021、2022的时候 ，SpaceX 有进来谈说要不要进来台湾，然后最后某些原因，所以破局了。所以并不是人家不愿意进来，我觉得这是一个要被先说，因为我有跟一位这个 SpaceX 的顾问聊过，那他是给我这样的讯息，他们是想要进到台湾。是好，那这次当然讲了，我们刚刚讲，因为 Lucas 的进攻 ，Lucas 用的就是星链计划，那用的星链大家会觉得那你是不是你的星链已经进到了一个战争，你有战争的用途，你满手血腥，你已经那个，然后他就说没有。那我们不是，我们那不是星链，那是星盾。那透过星盾，好，那我们就回到了前面跟 Palantir， 跟这个Cloud 的那个争议。争议就是说，刚刚那样讲到的，它有2个要坚持的部分。为什么他不会谈到破局？破局是第一个，就是说我有2个部分我一定要坚持。第一个就是我如果到了战场，发现说我今天要进行攻击，我的 AI 可不可以觉得，比如说今天哈美尼出来了。好不容易机不可失，我到底是要回到司令部，让人来做决定，我这个按钮、这个攻击、这个飞弹要出去，还是 AI 就可以做决定？那美国国防部是说，你没有权利来决定你的 AI 能不能攻击，能不能攻击是我，而且你也不要知道说我到底是让 AI 做决定，还是我做决定。你既然东西卖给我，那就是我的事情了。第二个当然是不能对美国大量情收，我觉得对美国不能大量情收。这个可以理解，可是那个是战场瞬息万变的东西，那我觉得那个东西是可以是决定战场的东西。我会为什么把它结合到星盾？你可以看到伊隆马斯克讲说，那不是星链，那是星盾，就代表我今天的星链，我的卫星我已经交给你美国国防部之后，你美国国防部要怎么做，伊隆马斯克是不管的。对，我觉得这是一个关键。对，这其实我们会常常大家会对这件事情有很大的恐惧的来源之一呢，就是我们玩了很多的游戏，我们看了很多的电影，我们比如说《异形》里面我们会看到说有大量的财阀，就是那种很巨大的公司，或者是说在这个什么 Cyberpunk 2077里面有那种巨大的财阀控制了未来的世界。那我们现在担心的就是这些 AI 的公司接下来会不会他们决定了一切，凌驾于政府之上？对，所以美国有一派的人就说。当然不可以让企业决定这件事情啊！怎么会让企业决定呢？这一定是让透过民选政府，起码虽然民选政府这个总统可能不是完美的，但毕竟他是民选政府，我们要相信民选政府这个人所代表的指挥跟权力，而不是交给 AI 公司的老板来决定说我可不可以攻击。这就是美国人现在正在吵的事情。这中间有一个非常有趣的故事，就是欧本海默跟杜鲁门的故事。有一次欧本海默弄了一个原子弹了以后，他就很沮丧，跑去跟杜鲁门说：“我满手血腥。”你知道杜鲁门是一个很粗鲁的人，然后呢，当欧本海默一离开，他就骂了三字经。骂了三字经以后，他就说他手上的血连我的一半都不到。也就是说，今天其实这是一个有趣的争议，因为你面对的是中国。中国根本没有在跟你管这个东西，对。可是现在这个已经变成了美国一个非常大的冲突，就是说，如果不能完全，美国国防部如果不能掌握了 AI 的控制权，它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所谓的副作用或什么东西？对，因为他如果没有要掌握，那这些财团的老板可以控制这件事情，本质上就是一个不好的事情嘛。我觉得回过头来想，台湾，我要问你哦。那是不是就是说，今天已经到决斗，我已经哈美尼哦，然后呢，比如说我要决定说，我马上要打了，就 AI 是可以，后面老板是可以控制，不行，
不行，我觉得这个人是平民，我就把你停掉。对，然后那就像之前我们在俄乌战争的时候，在克里米亚半岛前面，或者在乌东战场上面，突然的星链就不见了，就代表说，如果今天伊隆马斯克或者是今天的这些 AI 的老板，你没有把这个权利完全交出去的时候，他们到最后是有否决权的吗？对，就是担心的是这件事情，因为有灰色，比如说我怎么认定这个是，因为他们也是一个很明显的目标。那万一我今天要攻击一个医院旁边的一个重要设施，那他会不会说你不能攻击了？它是一个灰色的目标，到底谁来判断谁是平民，谁是有价值目标？那这个是 AI 的老板说了算吗？还是政府的军事人员说了算？那这个其实本身就是一个值得讨论的话题。对，那现在可以看起来，考尔的因为这样子，它的股价大涨，它的整个使用的人数是大涨。现在看起来 OpenAI 好，那另外最后一个就是谈到说，从这个 Lucas 开始，好，那包括现在这个说防空的部分用雷射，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还对跟台湾两部分，第一个是它的价格其实下降的，还有第二个就是台湾好像在这样子一个新的供应链上面，美国现在对台湾希望我们加入的这个比例是越来越高了。对。实际上，如果大家有看新闻，其实在1月底的时候，台湾有加入了一个他们叫做系联盟的签约。那我们的经济部长、我们的这个数发部的次长都有去签约，所以不管是在晶片上面，或者是在这些国防供应链上面，其实越来越多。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像一些新兴的国防科技公司，比如说 Anduril， 或者是这个 Shoot AI。他们其实，在台湾都有在寻求供应链，而且实际上应该已经有在加入里面了。台湾要做什么？他如果来台湾，这无人机的不管是零件啊这些晶片，我认为台湾都有在做合作。也就是说，我们觉得台湾，比如说以前大家觉得我们不能做潜舰，我觉得现在那个潜舰海空号越做看起来是确实成功了，确实。可是我很好奇是说，以前台湾有个做飞弹，我们做了这个 IDF， 做飞机，像雄风、雄2、雄3，我们都做出来了。未来在这个飞弹或在无人机上面，我们真的可以，我们可以整体输出吗？我们可以全部都自己做吗？还是我们到底在中间扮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嘞？现在当然，我看到比如说像 Anduril， 它其实有跟或者是Shoot AI， 他们可能跟汉翔啊，或者是台湾这些公司都开始，或中研院、中科院，其实都开始有签约在做合作。具体进展我们可能。因为我不是里面的人，所以我可能也不会知道。那当然，台湾也有一些在地的，比如说创未来之类的，或者是雷虎之类的。我认为这些整体的输出或者是制造，我觉得是越来越有机会的。那这个是我觉得毋庸置疑的。我们在上面有条件吗？我们有条件做这些事吗？或者我们有条件把这个做好吗？我觉得短时间内，因为很多人不相信台湾的能力。你知道，台湾有一批人是觉得说你哪有这种能力啊？这种打这个高科技战机、军工在业，你从来没有在军工产业里面有任何表现呢、啊。我觉得我们刚看到我们看到这整集的迹象，就是民用的商用的、民用的转成这个军事使用的这个界限越来越模糊了。所以实际上我们要转化成这些能够做比如说无人机，或者是做这些资讯的决策的软体。我觉得难度没有想象中高了。对，我真心觉得难度没有想象中高。所以你说我们要做海鲲号潜艇，我相信这确实有点难度。我们海鲲号也不是整艘都是我们做，我们也是东买零件西买零件，最后把它组合出来，但还有一定的难度。但同样的，我们可能现在做出来无人机会比较贵，因为过去在我们买这么多这个中国的这个红色供应链的东西，但现在要脱困出来，不管是我们或是美国都有相当难度，但我觉得大家是一起在克服这个问题。是因为我听到很多人讲说，你再怎么样你也比不出个大疆无人机啊，大疆无人机又便宜又好用，然后它又准确，那台湾你凭什么去跟它做这个竞争呢？所以美国把它禁了嘛。那现在禁了之后，现在就采购量，我们开始 Lucas 这些采购量开始起来了，那零部件才会便宜嘛。那再来是软体，但台湾我觉得在某些无人机上面的软体，但我们还是没有办法跟上美国。但是美国这些不管是 Anduril， 比如说 Anduril 他们有一个叫 Lattice 的作业系统，或其他的这些，他们就开始慢慢会提供这些软体来给大家做整合。所以这个很有趣的是，就好像我们在做这个 iPhone， 它上面有 App Store， 那这些人等于是把 App Store 做出来了。以后我们就好像是开发者一样，我们就把我们的 App 上架到他们的作业系统里面，整合起来了，就可以卖，就可以使用。我觉得这是一个
接下来的趋势。因为我之前看到有一个新闻非常有意思，就是说，台湾的无人机卖出去了，然后卖到有一个国家是我们的一个最大的这个出口国，波兰。我一想，为什么是波兰？原来就说，如果我本来以为说只有在 AI 上面，应该在晶片上面有一个红色供应链跟非红供应链，就现在在无人机上面也这个非红供应链也越来越清楚了。那台湾等于说在这个非红供应链里面，包括连波兰，我只要不相信，等于说现在全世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我相不相信你中国？对，如果不相信中国的这种氛围一直在扩散的话，那台湾的机会就会越来越高了。其实现在就是这样，因为我们刚刚讲这些军武公司，他们会来台湾找供应链。那但他们我必须讲，他们生成里面，但还是有一个担心，就是说台湾毕竟有一些厂商，其实他们过去深耕中国，对吧？那可能还是他们还是有这个担心。我必须，这还是会这还是有可能的。但是你说这个是台湾最大的问题？他们其中的一个问题，他们说，我们必须讲，台湾还是有很多台商嘛，那这是过去的我讲包袱吗？或者说，其实我们现在也是还会有很多的。代工厂或是电子业，其实他们都还是有工厂是在中国，所以他们必须把这里面如何的好好隔离开来，或是让这些厂商不觉得说这是一个问题，这才是最重要的。好，那另外最后就是像这一次这打伊朗的战争最可怕的就是他现在封锁了荷卜兹海峡，封锁了荷卜兹海峡之后，最可怕的就是能源。对，我们知道能源 AI 科技它其实都是整合的。那这一次里面，那不就呈现了台湾一个非常大的短板吗？他现在讲说，如果2个礼拜再封锁荷卜兹海峡，台湾没有天然气了。我们现在等于说，现在逼着台湾在能源上面，你必须要做这个调整，这个变成这个部分呈现了台湾在能源上面一个非常大的缺失。对，这其实也不只是台湾呐，因为昨天那个韩国他们股市就因为这样，就说他们也是能源进口依赖国，那这也是讲说，那日本也是，所以这其实原本就已经知道了。那这只能透过这是压力测试，这是一个压力测试。然后中国其实也在讲这个海峡不能关闭嘛，因为他们也是有大量的石油能源来自于这个地方。那这是得共同面对的问题了。好，那因为这样的关系，我看到我们在希望加上一些新的核能。这个新的核能到底是一种包装，还是真的有一个新的核能，它核废料什么都可以处理了嘞？我觉得它只是说它整个厂，我们看过去，我们不管是核1到核4，这个都是我觉得都是2000年以前的设计。我们光想象我们刚刚讲 AI， 或者是讲电脑的进步，或我们讲手机的进步，你可以想象我们的核能厂都是2000年以前的产物，在不管任何的这种电子化的管理，或者是技术上面，或建筑技术上面，这都是快30年前的东西了。那显然不符合新式吧？我们光这个想象力，我们就可以知道这差距非常大。那当然我们会看到说小型反应炉啊，或其他美国都在试验的东西，我不但没办法讲说它跟它是没有核废料，这不是它还是个核分裂的东西，但是在所有上面的东西技术上理论上都是新的，而且会比以前的理论上会更安全，这才是我们更应该要去注意的。而且我觉得我们好像也没有选择了。对，我们没有选择。我其实觉得是我们没有选择了，因为你知道从这些刚刚讲的，你如果任何兵凶战危，之前在讲我们天然气未来要占到我们整个50%，如果我50%是用天然气，而这50%的天然气你的整个储存量只有2个礼拜，那你对整个国家的能源那个会造成多可怕的压力？对，所以其实也可能我不确定，就这部分我没有那么大的研究，但它理论上也是要跟美国采买，或者是其他分散的来源。那即便有了，到了近海之后，万一如果我们真的被封锁，这还是一个挑战。所以在能源上面，的确不能只这么大量的单靠天然气，可能是。好，那所以就是说，你对整个科技，当然对它的整个战场管理，你是非常的有去研究。其实我觉得现在有一点是龟兔赛跑，龟兔赛跑就是伊朗，反正我就破罐破摔。我现在就是把我所有的飞弹，我就把周边国家全部都给扯进来，扯进来后我形成国际压力，我就是看你川普撑得久，还是我伊朗撑得久。那川普现在做什么？我就猎杀，我就先杀哈梅尼，
然后我现在把80个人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团也把你给团灭了，高阶神教人员。对，那你今天只要谁冒出头来，就像打地鼠一样，我也要把你给干掉。一边是我就疯狂的杀戮，能杀多少杀多少，我就在跟时间追，两边都在跟时间竞赛。你怎么来看待美国是有能力，还是说这个状况现在失控了，把台湾的搞得股市都跌了？我看到一个美国评论，就是说，这个川普总统找到了一个新的方式，就是不用大量出兵，但是可以获得成果的一种方式。他讲委内瑞拉嘛，把他的这个领导班子先端掉之后，把他有一个接任的人，然后达到目的，就是可以顺利输出石油到美国，这件事情就结束了。那现在伊朗这件事情、就是，它没那么简单的。对，但没有那么简单。但是说，起码对于川普本人来讲，他已经达到他可能要的目的，不管是声望或者是所谓的战果等等的。那现在伊朗的确这是一个比较复杂的，一个是它距离也比较遥远，对，然后情势也比较复杂。但我们可以看到是周边不管是什么沙烏地阿拉伯等等的，其实这一次都被他打了嘛。那这些人不可能是这个面子挂不住，肯定还是要回击。我看已经有国家已经，因为阿联受不了，阿联对，已经回击了，所以我们没办法预测下一步了。但是这个接下来的确会持续一阵子。我觉得这个现在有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哦，研究军武现在变成2个体系，像以前就是专门研究飞弹，洛克希德马丁公司是吧，格劳斯公司，可是现在呢，像你们研究的就是完全不同的东西。因为我们是不同面向来的人，因为我们其实是关心软体产业，我们关心这一种 startup 的。那现在刚好在过去的这几年里面出现非常多这种做无人机啊，或者是从这种矽谷来的这种 tech boy， 然后再开始做无人机、做 AI、做软体。那所以我们关注的是这一批新的国防新创，那反而跟这个传统这些我们没有，我个人没有关注那么多传统的国防公司，所以跟传统的视野或观点会完全不一样。那这也没有谁好谁坏，只是说我们关注的力道是不一样的。可是从这次战争里面就可以看出来说，你们现在关注的这一面才是真正战争的神经跟脑袋。也没有啦，传统的 F-35这些还是很厉害，还是很重要，它没有不好，或是很弱，只是我们关注的这种重点可能是不大一样。好，最后我看有一个画面，中国最近有一个影片叫《霍去病》，霍去病他的影片很妙他就是几个人，几天的时间，它的成本很低，成本就几万块，它现在已经数亿的点阅。这个如果回到你刚才之前讲的，我作为一个空间的这个所谓的4D 的建构，一个普通的人，他已经完全打破了你跟公司的那个界限。对，其实这是应该是用 Seedance， 就是字节跳动他们最新的 AI 去做的啦。那也就是说，因为这个能力太强了，大家都还在探索，但是的确对于影片制作、剪辑或者特效的相关从业产业是一个非常大的震撼。你说他真的只有几个人几天的时间？我们现在相信这是有可能的，就可以把这么多的动画、这么细腻的东西给画出来。而且他说现在更快，他现在一下子可以做出80集的影片。有可能，我不能讲没可能，因为原因是因为他们现在之前都还在封测，然后现在可能有释出了，但我可以看出来，的确大规模这样子的影片是在被制造出来是没有问题。所以 AI 这次在我们的4周里面蔓延、包围，已经铺天盖地而来。对。好，所以我们看到在这一次，美国攻击伊朗跟攻击委内瑞拉，都让我们学到一个，就是未来真的是一个 AI 的世界，未来是一个科技的世界。你有没有想到在这中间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给台湾一个教训，什么？我们一定要马上跟上去，我们一定要马上跟美国的这些所谓的通勤指挥这个系统，否则你今天不是你的武器好不好？如果你今天有最好的飞弹，你有最好的这个所谓的体系，那个最好的这个车辆，你有最好的船舰，可是你如果没有背后你的眼睛、你的指挥、你的控制、你的情报分享，你根本就是一堆的破铜烂铁。在这一次伊朗就可以看出来说，因为中国的武器都是各自为政的，而且你在整个情报收集，你在整个管制上面，或者是防干扰上面，你根本不是美国的对手，所以你在美国的武器面前，你就根本就是破铜烂铁。如果台湾不能跟上，台湾未来在面对两岸战争的时候，我们就会承受非常大的压力。好，在这里面，我们非常谢谢 Fox， 谢谢。电视看不到的独家内容，锁定 YT 宝洁怎么说，每周3、4晚间6点独家上线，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加入会员，按下超级感谢，听听宝洁怎么说。